这么难，那完全没有办法。这么困难，听我讲，又不是在干嘛？为什么要为难我的学生呢？这一届的学生啊，可怜。这么简单，连功课原本不好，同学都考这么高分，没有辨识度嘛？这一届的同学啊，可怜。 拿到考卷往后传。看不到啊！我给个屁啊！看不到啊！走开啊！干嘛？走开！干嘛了？什么声音这么大声？徐展瑞，过来！初烈，还看呢？ 搞什么东西啊？老师，我知道你要执行好老师的义务，但如果我这次再不及格，基本上我会被我爸给打死。老师，只要你念头简单的一转，让我及格，你就可以拯救一条人命。古者有云：“救人一命，胜造七级浮屠。”能为老师立下功德，我也荣幸。 快点！老师，我差一题就及格了。嘿，怎么了吗？还是不及格啊？对啊，但是我差一题就及格啊，你不觉得这样子没及格很可惜吗？但就是不及格啊。老师，我是这样想啦，就是我有错的地方吗？但是我发现老师其实也有错的地方。你看你这个题目，你写说挑战，但是你打成挑战啊。 展是挑战啊，你懂吗？你打错字啦，所以我是这样想啦，就是大家各退一步嘛。你也让我这题对，我也不计较你这个字打错，你觉得可以吗？我觉得可以。不行，我觉得可以啊，来，拿回去退一退一退一退，可以的，麻烦你。不行啊，讨价还价不行啊，拿走拿走拿走。不行，干嘛？给我给你。现在就要看。对。你不要把我们才刚交往哎。 好说，你说你要等我们先接过几次婚，然后拥抱牵手，接吻以后才能看。不用啦，如果你信任我，就给我看。也不是不行啊，我要给你看哦。嗯。你干嘛？你不是要看？对啊，我说考卷。哦哦，对啊，我要给你看考卷啊。 对啊，你就不要看了啦，你来玩了啦！不行啊，这次很难啊，没把握啦！哎呦，啊，你上次不是说你要玩那个 One Piece 吗？来啦！啊，不要烦我了，不要烦我了！来啊，来啊，他进来啦！好了好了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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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 想不到你已经学会了，哦，四层老人。哼，你也是啊，全身覆盖五方色霸气，不简单嘛！43分，怎么这么低嘞？每天都只会玩。第一题读音正确，OK， 所以第一题答案是 A， 第二题。 徐展荣75分，黄庭伟32分，黄雍哲65分。老师，你可以再帮我确认一下，我跟隔壁班都对过他，我应该要是满分的。不可能，电脑不会错啊。那老师，我会看一下答案卡。来这边。老师，我第二题的答案是要第三个。哇，没办法啊。讲过几次了，写完要检查，对过来，对过来。谢谢老师。 哎，刚刚考卷我都没写，你看，我觉得超简单哎。考完试要去哪？我要去发专辑啊！啊？你对啊，发专辑，我有参与创作词曲，然后跟朱文老师整张实体的。真的假的？你哦，你这么有才华？当然啊。像我们这种精英，这么精英，我们不要浪费生命，不要现在群废物一样。等一下我们全部去图书馆做资料，我们一人分配500题。
然后最后把它全部一起交换。啊，不对，我等下去补习班，算了，你们先去，我去补习班再偷一些资料。最后我们一起统整一下，今天晚上要把900课题全部拿下来。好。第三题，好，考试时间到哦，把考卷传到前面，来，动作快，你收起来啦。看什么了？第一题是 A， 是 B， 我跟你讲是 A， 我昨天写过考古题，老师出陷阱题。昨天就该考古题了，你怎么会不相信我呢？老师上次课跟我讲过，我做笔记耶。老师就是出陷阱题，拜托没关系啊，这是题主啊，你这题答错，你后面全部都错了。你刚刚错了，后面就直接错。好，听我讲，讲话很大声嘛，公然作弊不能考，出去，你放下。是 A。还吵啊？是 A。怎么那么难？这一届学生啊，可怜。这么简单，连公开原本不好同学都考这么高分，没有辨识度嘛？这一届的同学啊，可怜。很有意思哎，超好玩，蛮有创意的，太搞笑了，出题了，自以为创意，要学生解释什么叫？以哭，来，谁？你给我解释啊！以哭，这一届学生可怜。你再留个五分，要数分？哎、欸，谢老师，我进步了，我进步了，四十分。加油 ，A 龙，我有看书，这次有看书。哇，哎、欸，很棒哎，九十分，九十五分，厉害，九分很高。哇，他干嘛？哎、欸，你还好吗？哎、欸，你九十五分哎，我65分哎。时间到喽，答案卡交上来。来来来来来，不要挣扎了。徐占荣，这什么东西？那个我妈说，就是放药师佛经会保佑我考得到。对，这是我的佛经。哎，会不会太明显呐、啊？尼克爬山拜见一位师傅，师傅的徒弟回复：严师采药去，只在此山中。下一句是什么？简单。老师，以我的观察。尼克是不爬山的，关键写出简单完成了，可以睡了，搞定了，有背面，好，考试时间到，要收了哦。嗯。时间到了，好，时间到了，老师等一下，时间到我要收了，好，我要收，你已经时间到了，没了，时间到了，整一身时间，啊，好了，你真的太过，脏了，哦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我肚子，谢老师。明目张胆了吧？哎，还是我这次有说可以 open book， 不可能啊！其他同学没有看课本啊，那你死定！还是我有跟他说可以看课本，但我忘了。如果是的话，我去抓他，我这做老师的不就失去信用了吗？啊，好吧。你怎么可以看书啊？我想说，我就直接作弊啊！
臭屁哦、喔！他也没怎样啊，就让我做啊。老师都没有抓，老师瞎了是不是啊？对啊，对吧？就直接做啊！我就想说直接做、啊。这次的成绩大家要考不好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因为我故意考其他章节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我要让你们知道人心的险恶，将来你们出社会，别人说的未必都是真的。那我们要怎么办？就是把课本内容全部背熟，以防有人再次陷害你。贝老师呢？为什么要一直以此为难我们的学生？这一届学生，来，往后传哈。A 猪猪 B， 嗯 ，A 猪猪 B，A 猪猪 B。好，就往后传。他不考。哎、欸，你在干嘛、啊？别吵。哎、欸，好紧张哦，我都没看书。哎呀，这小考试不用一直看啦。可是我这次真的都没看。哎、欸，随便考，随便考，不要太大压力，我也都不知道，瞎猜。我等一下，好了，就猜的。加油啦，好不好？大家一起加油。对啊，加油。拜拜。拜拜。往后传。对啊。哎、欸，你肚子不？还好，怎么了？我要减肥，发现不能吃那么多，给你吃。不用了，等下就要考试了。你就先吃，我要减肥啦，我还会害你不成哦、喔。好啊，谢啦。考试加油。加油！真的开口，一定没事。麻烦考场人写。开啊！哎，不好意思，这不是去考场的路啊。我知道，我是英森的妈妈。你成绩那么好，晚点到没关系吧？阿姨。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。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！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